大家好，现在是2025年10月6日下午5点18分。今天是中秋节，也是赖总统的生日。中共在台的特工似乎还没有在今天发动恐怖攻击啊。但现在言之过早了，因为距离明天还是有一段时间。吕部大臣也没有什么表现真的今天不是一个令人高兴的日子中秋节嘛，应该大家都在烤肉嘛，只是老实说，永康区这边感觉啦，烤肉的人不多，因为我没有闻到什么烤肉味道。可能那个左右邻居都回家了，这个是不是都市的诟病啊？都市的通病就是大家都回乡下去了。大家的老巢都在乡下，而住在城市只是大家庭中的一份子啊。他们中秋节就回到乡下去团圆啊，应该是这样。所以其实过年过节，像这种人口密集的都市，反而没什么人呢。我住在这里已经好几年了，我觉得每次像中秋节啦，或者过年啦，其实这里都很冷清啊。平常很热闹啦，但过节反而不热闹。你们看呢？这就是这条路我路过好几次了啊。台南永康区中山南路啊，最热闹的一条路之一啊。你觉得今天的车流量怎么样？还可以啦，我觉得还可以啦，比平常少了啦。那最近啊，新闻报道说，中共在中日和内蒙古那里啊，新建了总统府，还有最新的建筑是司法部啊，然后他还把司法部跟总统府之间的地下通道也盖了然后配合那个中国小馆，呼吁中共那边的人来斩首赖总统。台湾人就爱足惊，赖总统就爱足惊。你从卫星上可以看到的东西都不会是真的啦。他明摆着就是说，有总统府，有司法部，然后还有地下通道。我要这样子斩首。其实会不会真的这样做？当然不会啊。我倒是认为啊，俄罗斯帮忙训练中共的伞兵，这条新闻比较严重一点。俄罗斯为什么要帮助中共训练伞兵？也就是他要用伞兵空降台湾啊。那地点呢？地点就是台南啊。哪里？台南的哪里？将军侯。我就觉得很奇怪。当年黄伟哲市长啊，台南市市长，他就在将军那里。将军是台南靠海边的一个区啊，将军区，他就举办一个什么将军侯演唱会。本来这也没什么啦，
但是后来是不是发生了以色列在开办演唱会的时候也是在海边嘛？结果发生了什么？巴勒斯坦，他们就乘坐那个滑翔翼啊，从海上的船只，这样，飞过来，降落在演唱会会场，然后开枪杀人，然后还绑架了很多以色列人。这个事件啊，是不是成为一种标杆？中共可以模仿啊，搞不好这一招就是背后的指导是谁？俄罗斯嘛。俄罗斯最会搞这个的啊，空降啊，滑翔翼这个也是空降啊。然后他要交给中共的，大概也是这一招嘛，滑翔翼或者空降伞兵都有可能。那将军吼，你给他倒过来念是什么？红军将。将军吼倒过来是不是红军将？红军降落啊！红军降落啊，这叫将军吼。我就觉得很奇怪，你黄伟哲，你黄市长，你干嘛取这个名字啊？将军吼，念起来就是红，你倒过来念就红军将啊，红军降落啊。黄市长，我劝你啊，改名啊，你不要什么将军吼啊！你妹妹是国民党的，国民党是亲共的，人家会不会怀疑啊？你是不是有问题啊？你干嘛取这个名字叫将军吼？是谁叫你命名的啊？取这种名字蛮奇怪的，吼，那好，就不要说倒着念啦，好像红军将。你看将军吼就好像猴子在叫，吼叫，吼，你不会取名叫什么？将军唱歌不行吗？将军歌也可以啊，或者将军哥哥也可以啊，或者将军爽总可以了吧？将军宋，将军鸡鸡也可以啊。将军大鸡鸡，不是更好？那个什么将军吼，倒过来念就是红军将红军将，这很严重啊！而且你要知道，将军就是海边啊，你在那边开演唱会，是不是跟以色列那个完全很类似？你能担保中共不会在那边登陆吗？中共如果在台南登陆了之后，台南是大平原啊，嘉南平原啊，畅行无阻啊。他搞不好，他很快就可以，他去绑架赖总统的妻子、儿子，他们都住在台南啊。赖总统是住在台北，但他的家人住在台南啊。他的目标就是赖总统的家人啊。然后绑架了之后，就像巴勒斯坦那样，把以色列人绑架了。他不止绑架赖总统的家人啊，他还绑架台南这些立委的家人，还有无辜的老百姓，他也绑架啊。就像巴勒斯坦哈马斯一样啊。然后绑架了之后怎样？又很快的又回中国大陆去了。又回到中共解放区啊？怎么回去？飞行伞啊，他们用那种有动力的飞行伞，这个俄罗斯现在正在教他们嘛。或者像哈马斯那样，渔船都准备好了啊，抓了人就怎样？渔船。现在你别以为说你在海边的那些渔民啊，那里面我研判啊，10
十有五六都是解放军埋藏在那里面。有一些渔民、假渔民啊，或者已经被收买了，十有五六都是解放军已经渗透进来了，在海边。他们就是有渔船、有船，平常他们就是走私枪械、走私毒品，这就是为什么台湾的毒品会这么多。他们在走私毒品、走私枪械，都是从台湾的海边啊，就是西海岸这边啊，畅行无阻啊。上次不是有抓到了吗？海巡署那个大队长就是共谍啊，不是吗？海巡署的大队长还是副队长，我不大清楚啊，他就是共谍啊。所以说，刚刚那个人好像在听我讲话，他是共谍吗？他停下来在听我讲话，我看推啊，看推，好啦。然后这个，所以说这个要将军吼啊，像这种海边的演唱会，这个要注意啊。他在等待适当时机，中共可能会发动攻击。我是劝韦哲市长，你赶快改名啊，将军大鸡鸡，这样不是更好听吗？什么将军吼，到底在吼什么啊？有什么好吼的啊？将军大鸡鸡，然后还有什么要说？再来就是黄国昌，这垃圾仓啊，现在应该改叫他垃圾仓。如何判断他资金来源？那还用说吗？当然是中共给的啊，所以垃圾仓我看他是关定了啦。他立法院他申报的财产他是1亿嘛，他夫妻2人1亿，这也不足为奇，因为他老婆爸爸是建筑商，你要知道北部的建筑商几乎都是黑道的，都是竹人帮、四海帮、松联帮，都是外省挂帮派。你如果在北部啊，就是桃竹苗，还有大台北，你如果不是黑道的，你没有办法生存啊。因为我是成功大学水利系毕业的，我们本来走的路有一条线就是也是土木建筑啊。我有很多同学现在就是开业的什么结构技师、土木技师，像那个在大安区开结构技师在抗越印啊。抗越印结构技师，那就是我同学啊。我们也是走这个的当初啊，学长就有跟我们说你如果要走土木监工工程、土木工程这一方面你到台北市要特别小心，最好是穿防弹衣或者说你要注意啊，就是要注意。为什么要注意？因为台北是黑道统治，台北真正的统治者是黑道。你当土木监工，你老老实实的监工，你会被砍断手脚。学长说的啊，他们的经验谈啊。所以，因为那个台北的建筑公司啊，都是跟黑道挂钩的，或者黑道开的，因为他们要偷工减料嘛，他们要贪污，他们要捞钱，所以是不是要偷工减料？结果你这个傻傻的南部来的成功大学，
毕业的你这个工程师啊，你很认真在监工哎，你说不对，这个水泥这个钢筋的粗细不对，这不行，这种绑法不对，这个钢条太细了，不行，全部给我换掉你换掉，你敢换掉？那个建筑公司老板跟你说，你这位新鲜人，你刚从成大毕业有些事情你可能不大清楚啦。我们做事情啊，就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你不要太认真啦。你不听，隔天你监工的时候继续很认真的，我撞到，我走路不专心，撞到机车为什么我走路会不专心？大家都知道了嘛，看到了嘛，男人就是这样嘛，走路就是不专心撞到活该然后刚刚说到哪里？说到这个。你还听不懂那个老板的意思然后你又继续监督，叫人家把那个不合格的钢筋都换掉，建筑公司老板要亏钱钢筋都换掉了，你让建筑公司老板捞不到钱，隔天那个监工的就被砍断手脚了，谁砍的？竹联帮来砍的。所以你要知道说，只要是北部的建筑公司那个不是好惹的一般人惹不起这个惹不起啦，真的惹不起。好吧，今天就讲到这里了，谢谢。